常言道，自己动手，丰衣足食。从小我们的妈妈就告诉我们，别人的东西抢不得。可是就是有那么些人吧，就是喜欢躲在暗处搞偷袭，居然还敢偷吃我们美食天王的东西。阿努和泰利费尽千辛万苦，经历了1000度的大火烘烤，终于得来了这昂贵的爆米花。就在二人兴高采烈、痛哭流涕的时候，一阵巨大的龙卷风突然刮了起来，一眨眼的功夫，所有的爆米花都朝一个地方飞了过去。此时嘴里飘过1000万句文明的话，居然有人在抢阿努的爆米花。要不是阿努平时吃得多，只怕这个时候也被卷进去了。这人居然还想把泰利也一道吃了，这狼子野心简直是天打雷劈呀！这简直就是在阿努的雷点上蹦迪呀！立刻给他一个手刀。见阿努生气了，古林巴奇居然还恬不知耻的准备把爆米花吐给阿努。只见他一个猛的吸气，然后一大口绿色的粘液奔涌而出，里面还夹杂着爆米花。只不过这个杀千刀的下一秒居然又吸回去了，感情这是在戏弄阿努呢。两个人立即陷入了混战中，阿努动用上他所有的脑细胞和武打细胞，愣是一个出其不意的绕到了古林巴奇的背后，然后一个大招劈断了古林巴奇引以为豪的吸管。不过阿努终究不是别人的对手，最后还是一点爆米花也没有要回来，实在是太惨了。第二次嘛，就是阿努和小松还有铁平一堆人豁出老命才找到的世纪浓汤，居然也被别人惦记上了。就在小松激动到不行，觉得自己终于是不负所托，兴冲冲的奔向世纪浓汤的时候，一个小飞虫突然出现在了小松的面前。让我们放大双眼仔细一看，这上面坐着的人居然是一个小型的机体机器人。手无缚鸡之力，没有保护神的小松轻轻松松的就被机器人给打到了10米开外。只能说这真的是有点过分了，毕竟此刻外面的阿努他们还在拼命的战斗着，目的就是保护小松安全的拿到世纪浓汤。然而自己辛辛苦苦才找到的好地方，就这样被黄雀在后的机器人给抢先了。你说这气人不气人？你看他这满满一罐子的世纪浓汤，气得小松简直是不省人事。这群人更是抢到东西一溜烟的就跑了。好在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出来了一个大恶魔，好好的收拾了一顿这些人，不然那可是真的没有王法了。最气人的一次应该就是捕获甘甜可乐这次了。首先要找到这个可乐怪就是一件非常难的事情，毕竟他生活在荒无人烟的美食沙漠美食金字塔中，要不是靠着小松好到爆炸的时运，他们是很难找到这个地方的。当然最难的是让面前这个怪兽喷射出可乐。小松凭借最强大脑，硬是在天文书上找到了料理的办法。在小松的指导下，泽布拉和阿努拿出毕生所学，对着猛兽又是调戏又是拍打又是挠痒痒扯羽毛等攻击性不强但是侮辱性极大的操作，终于是让猛兽落下了泪。当然在这群吃货的眼里，那可是世界第一的可乐呀。就在几个人都看傻了的时候，小松却遭到了传说中的黑虎掏心，一个初级尼特罗居然偷袭了小松，还3下5除2，一下子就打倒了本来力量就耗尽的阿努他们，然后一口喝掉了阿努他们辛辛苦苦才搞出来的可乐。这个王八蛋先是打小松，后是偷吃的，还一脸十分骄傲的模样，这就注定他将要承受来自王者的怒气。阿努、泽布拉两个人唤出自己的食兽，开启了自食模式，之后再同时联手，打的尼特罗是猝不及防啊，还没有来得及享受一下太阳，然后就一命呜呼了。所以啊，不要得罪护短又护食的人。好了，幸运的是最甘甜的可乐还在后面，此刻爆发出来的才是最佳的甘甜可乐，所以这也算是因祸得福了吧。好了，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